做姿势加强的动作。现在就处理你刚刚讲的重点，重了对不对？有没有？现在整个脖子都开了，有没有？对。回去会想要揍那个介绍你的人来，谢谢。是谢谢他，不是揍他，对不对？有松开差很多。可以再建一个频道了。太多了。哦，这边如果结块拉成就没办法那么看，消了就拉得开，懂我意思吗？如果就是一些筋膜的结块啊、黏住的现象，它就会这样。有没有？好，弄弄看。有没有找到你那个深处的点？脖子好像变得比较有力。脖子现在弄弄看，很松，有点松，对不对？相较之下，觉得刚刚好像身体被绑着，对，现在感觉比较绑。